然后就更睡不着。越睡不着越闹心，越闹心越睡不着。对，昨天晚上我一夜没睡，就是翻来覆去就是睡不着，就是特别兴奋，脑子里就一直在转，然后一直想要做东西。一会儿我是说我想摆摊儿去贴膜，一会儿我又想去帮人家。这是做梦还是真实的在想？就是想要去做，然后我又想去那个帮人家掏耳朵、采耳，我又想帮人家挤痘痘，然后我实在睡不着，我睁开眼睛，我又在淘宝上买了一个挑痘的针和一个掏耳朵的那个，我就想着我到了之后我一定要找人掏，我们那个团里面10个人，我必须一个个掏过去，就特别想干很多事情，就特别兴奋。你想干的都是还挺接地气的事情。就是你没干过呀？你想想看，你贴过膜吗？我给自己贴过，你帮人家贴过膜吗？然后那种收钱的感觉，你就想去做那种整条街上什么贴膜皇后什么的那种，是吧？然后还有采耳，采耳，妹子，你是这种风格的，重口味少女。